因式分解，括号 x 平方加 x 加2括号的平方减掉括号 3x 加2括号的平方哦，这样因式分解这个式子。那这一题我们必须要利用到乘法公式哦，乘法公式。那这里有3个哦。好，我们先再看一次题目哦。你看一下 x 平方加 x 加2括号的平方，这有平方，这也有平方，平方相减。哦，这叫平方差了，所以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式子哦 ，a 平方减 b 平方，它可以写成 a 加 b 括号乘以括号 a 减 b 括号，哦，刚好可以写这样子。所以呢，你看我们把这个换一下哦，把这整个 x 平方加 x 加2换成是 a， 3x 加2换成是 b， 所以呢，这里你就可以写成一加一减哦，所以中括号写下。x 平方加 x 加2，然后呢再加上这个 b 嘛哦，3x 加2，再乘以 x 平方加 x 加2，再减掉括号 3x 加2，一加一减，所以你看这就是 a 啦，这就是 a 啊，那 3x 加2就是 b 嘛，这也就是 b 啦哦，所以呢，你看这里我们再把它专心的去括号。x 平方加 x 加2，把括号给去掉，这个加上 3x 加2，中括号哦。那这里呢，去括号哦，这里是把括号去掉，那加的嘛，所以都照抄就可以了。那后面这里呢 ，x 平方加 x 加2，这里是减的哦，所以呢要小心呐、这里隐藏一个正号，对不对？负正得负，所以这个是负的哦。减掉 3x。然后负正还是得负嘛，哦，这还是减的，减2嘛，哦，所以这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再把同类项合并一下哦，这个 x 跟 3x 可以合并，2跟2可以合并哦，那这里也是一样 ，x 跟 x 同类项，2跟负2可以合并哦。好，前面合并完呢，会变成 x 平方加 4x 加4。好 ，x 加 3x 4x 嘛，2加2 4，后面也是一样 ，x 平方加 x 减 3x 负 2x， 加2减2没了哦，就消掉了，好，那到这里呢，是不是做完了？没有哦，如果还可以继续化简，我们要继续化简哦。尤其你看到 x 平方加上 4x 加4这种式子要特别注意，因为它还可以利用和的平方公式继续化简哦，所以我们把4写成 b 平方的形式，也就把它写成平方的形式了哦。x 平方加上2的平方，那你看这里中间是不是这里是正的嘛？中间是不是要填入一个 2ab？ 这里有 a 平方加 b 平方的形式了嘛？对不对？这里就 2a，a 就是 x，b 呢就是2嘛。2ab， 那你看你这个乘起来会不会等于 4x？ 啊，这一项2乘以 x 2是 2x，2x 乘以2 4x， 所以会相等啊。所以我们写这样是对的。那写这样的用意就是我们可以利用和的平方公式，因为你这里是 a 平方加 2ab 加 b 平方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画回来哦。后面呢还没用到就把它照抄一下。好，那前面呢就可以化简成x 加2括号的平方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利用乘法公式。那后面呢，这里又可以提出公因式哦，这里都有公因式 x 嘛，所以我们再把 x 给提出来，就变成 x 哦，这个 x 提出一个，剩下一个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你 x 乘 x 才会变 x 平方嘛。那 2x 你提出 x 来，是剩下什么？负2嘛，对不对？那一般这种式子呢，我们在写会把 x 调到最前面来哈，所以我们再把它整理一下 ，x 乘以括号 x 加2括号的平方，再乘以括号 x 减2括号，所以这一题的答案就是长这样子哦。